这他妈赶猪圈开会了，怎么睡？我去个嘚儿！你等着，我他妈喝出来了！今天咱必须消失一个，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。今天你废了。马上来。哼哼，这回他妈全世界都该安静了。咋了？闹铃响了，来避一下休。闹心，避一下子。刚消停会儿，怎么还扒拉上了？哎呦我操！什么都行，别老捅咕啊！睡个觉跟他妈发动机似的，今晚还这样，我掀你扁桃体！怎么整的？脑瓜睡觉掉地下抢坏了咋的？别跟我俩在这嘎巴嘴儿。